本节目由康师傅无糖茉莉花茶冠名播出，每一口清香如初绽。头顶蓬松，发尾润，清爽修护不黏腻。本节目由潘婷3分钟淘淘洗护特约赞助播出。新锐智慧 SUV 问界 M6心动座驾，邀你去往生活每一处，评出心动的信号，约会总有新花招。本节目由乐高花植系列赞助播出。好吃好玩，奥利奥，一口多重美味。本节目由奥利奥行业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专注皮肤健康30余年的百多邦品牌赞助播出。洗衣加一钙当尼留香珠 ，SPA 级治愈香，随时随地松弛感。本节目由当尼指定赞助播出。美好相伴，快乐每一刻。本节目由喜之郎梅浆果冻指定赞助播出。当内心燃起对心动的渴望，我们期待的是什么？陪伴、支持、信任、安全。各自完整，轰轰烈烈的。是风来了便迎风起舞，雨落了就淋个痛快，拥抱时用力，分开时洒脱，爱与不爱都坦坦荡荡。真的很希望在这里能够遇到他。一群怀抱真心的单身男女，在这个充满荷尔蒙的浪漫盛夏，以赤诚的自己，在心动之旅勇敢奔赴，明确示爱。很想跟你多一点独处的时间。这么直接吗？我要不抢，一定会有别人抢。那你说话的时候可以不要看着他吗？好猛啊！我不是一个喜欢主动退出的人。我的天哪！欢笑，泪水，皆是心底最真情的流露。你往这边一走，我的心里就开始跳。两个人见面就很开心。多亏了你，我第一次见证了漫天的星海。他是跟新的嘉宾走了是吗 ？What？ 为什么突然转了呀？好扑朔迷离。你真是绝了！我觉得大部分时候人都是按照自己幻想的人。我们可能不合适。为什么呀？我现在想从这跳下去。爱情太难了。碧海、蓝天与盛夏，心动肆意疯长，爱意触达现实的肌理，生根长久恋爱的可能。心动只是序章，突出爱意的是直面琐碎的勇气。在相处中发现对方和自己想象的不一样，你会如何处理？你在感情里会翻旧账吗？如果伴侣介意你的某个异性朋友，你会怎么做？当激情褪去，支撑爱情的核心是什么？你也很遗憾什么吗？我应该去找找你。我其实不勇敢，但是如果什么都不说的话，就失去了再相处的机会了。我有答案了。等了你好久。我也心跳漏快。心动的信号第9季，让我们共同见证一场坦荡进击、一爱无反的心动之旅。空在你的房间，窗外是雨过晴天，把心事放在一边，跟着直觉，渴望它就在眼前，别假装视而不见，勇敢一点，靠近我，靠近我，有微光在眼里闪烁，这是心动的信号，这是心动的信号。欢迎大家来到由腾讯视频出品的全世界最甜蜜的社交观察真秀《心动的信号》第9季。本节目由康师傅无糖茉莉花茶独家冠名播出，每一口清香如初绽，邀你一块喝好茶。潘婷淘淘洗护，夏日护发有奇迹，清爽修护不黏腻。感谢潘婷特约赞助播出。
新锐智慧 SUV 问界 M6心动座驾，邀你去往生活每一处。拼出心动的信号，约会总有新花招。本节目由乐高花枝系列赞助播出。香香脆脆超好吃，玩在一起奥利奥。本节目由奥利奥行业赞助播出。喜之郎梅浆果冻，我只喜欢你。本节目由喜之郎梅浆果冻指定赞助播出。欢迎大家！太开心了，我亲爱的朋友们，心动的信号已经第9季了。在整整的9个夏天里面，我们分享了很多的喜悦、美好和浪漫的爱情。首先，让我们好好的欢迎一下我们的新老朋友们，欢迎大家！大家好，我是新的丘比特戴旭。大家好，我是薛凯琪，我也是新的丘比特。好，欢迎心动的老朋友超越，回归用户，欢迎纯叶，同时欢迎我们的 Sammy 老师，也是老朋友。对，也是老朋友了。让我们欢迎我们非常喜欢的酌情 CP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心动6的毕业生，我是酌情夫妇的侯卓成。我是酌情夫妇（括号备婚版杨汝晴）。备婚版杨汝晴。备婚版。多谢啊！感谢。我们是上个月刚求婚，就是即将走入婚姻的殿堂。然后我们是10月初领证了，日子已经看好了啊！祝福你们！咱们这个节目真的是一个非常优质、高质量的平台啊！很喜欢现在这个版本，你慢慢的一点点透露给我们，好吧？因为我们一直都是在追着呢。我觉得接近幸福的那个过程就很幸福。而且其实我们有好多内容也是在我们先导片中有分享的，也希望大家呢没有看的可以补一补。那现在又跟大家来聊一聊，在先导片中大家有没有对哪个人或者是哪一个瞬间印象很深刻的？我印象最深刻的是凯怡，因为我觉得她有很多动作非常可爱，她见人是这样 ，hello， 然后哎呦这样子一些小动作，我就觉得我会很想跟这样的女生做朋友。小太阳，对，我觉得希伦挺好玩，那挺幽默。是山月儿，她的性格大方直爽。是。沙月儿第一印象会很深刻，然后在这里呢，也跟正在看正片的朋友们分享一下，我们在先导片初次相遇后，每位入住者呢都选择了有好感的异性，那得票最高的男女嘉宾可以分别和其他异性一起见面。那我们也已经选择了人气最高的男生和女生。那么接下来各位丘比特们，到底是谁成为人气最高的男生和女生？他们分别和异性又会有什么样的见面呢？让我们带着期待，《心动的信号》第9季正式开始啦！我们一起来看吧！还期待。花开得很好。哎呦，哇哦！晚宴，他们还没有第一次的完整见面。也邀请去。坦荡如我，释放本色，穿上属于自己的颜色，去遇见所期待的心动吧。哎呦，晚宴是最精彩的，绿色。红底皮鞋。哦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专属颜色。大家一块见面吧。对。哦，我的天儿啊！你瞧瞧，男生穿正装都很好看。哇哦，真好玩。是什么？他是最受欢迎的男生吗？不一定啊。你们发现贺文特别像一个人吗？像咱们第6季的谁？小孙进军。哦，单眼皮。哦，好像。太像了，真的一模一样。哇，是不是就是啊？孙博涵。哦。Hello， 哦，他俩应该都不是。Hello， 你好。哎，昨天没有见过你，对吧？
Hello， 你好，我叫贺文。啊，我叫博涵，木白博，涵养的涵。博涵，那你坐吧，你挑个位置，你要不要先坐一下？行。所以没出现在这里的就是最受欢迎的男生，到底是谁呢 Hello， 你好。Hello。哎呀，又见面了，又见面了 ，Hello 啊！新朋友坐中间，我们正好也一起了解一下。OK， 好啊，来，好，谢谢。没事。Hello。哦，一航，哇，熟人局啊。Hello， 你好。Hello， 希伦 ，Hello。所以那男生最受欢迎的就是曹以恒。Hello， 希伦 ，Hello。很帅啊，今天好亮啊，今天。也是。水帮你开了，伦哥。OK， 哇，你们太贴心了，兄弟。服务意识拉满。贺文就是控场王，拿这当自己家。我估计应该再有10分钟左右，可能以恒才最后再来。感觉他要来了。哦，到底是谁来了？我，哎，这是谁啊？就朱砂痣了。Hello， ？5个男生1个女生。哇，我们对了。哇哦，3、4，有几票？很多，我至少看到4个人。我有4票，4个。基伦、崔一航、贺文、于洋都投给了沙月儿，在他屋那4个男孩都给了他。对，沙月儿是得票最多的。我下次别那么多想了，我觉得第一直觉是准的。Hello。 OK， 准备迎接。是。只有博涵没有见过月儿。哎 ，Hello。久等了。哇哦。Hello 啊，月儿。Hello 啊，月儿。哎呦，几个跨步上来了，贺文。我感觉他看呆了，就他没见过真人。Hello， 你好。坐吧，你别太。哎呦 ，Hello， 你好。坐吧。哎呦，小心！还碰到花瓶了，你说。上不稳了，小心。不好意思。好笑。那我们先坐吧。那你好，怎么做？哦，你先挑吧，挑位置，你坐哪里都行。要不要让月儿坐中间？因为就她一个女生。女孩子坐中间。行，好，我方便坐哪？我来了，就是那种。这走出了一种大大方方的鬼鬼祟祟的感觉。坐。新朋友。Hello， 你好。啊，对，没有自我介绍，我叫博涵，孙博涵。对，然后木白博，然后涵养的涵。哦，我叫沙月儿，沙漠的沙，王字旁一个月亮的月，儿童的儿。哦。你好。啊，这个姓氏真的很少见。沙溢。沙溢，对，沙溢，对，这是第一就想到的。那你是你 I 人是吧？月儿。我是 I 人啊。看出来了。对，看出来了。但是感觉还满意的。昨天就是为什么我觉得他挺 E 的。
我也感觉挺 E 的。我人少的时候比较 E， 人多就不。但是你再 E 的话，一圈男生你坐中间，我觉得换我也会很矮。对。哎呀，就说了一句矮，你说这仨人急的。就可能你周围如果都是女生的话，他也可能也会矮。他可能也会矮。那至少我们这个昨天见过，可能会感觉相对来说好一些，对不对？对。哇，这叠画叠的。啊，对了，还没有问你是哪里的人？你看我像哪儿的人？盲猜一个。我猜你要不就是河北，要不就是山东人。这个笑就很自信，笑的。哦。我赌一下你是山东人，是吗？北京的。北京的。你猜一下我呢？你不会是东北的吧？啊？可能相信猜对了。东北的。对。真是啊。真是。有点厉害。对，那你猜我是东北哪里的？那有点难了，兄弟。吉林。哇塞！他这种眼神真是啊。真是。看这个感觉。此刻要有掌声。别鼓个掌。孙博涵的眼神啊，真的要掉进去了。这个真没得说。对，应该昨天是被调了他一下。开玩笑，因为太准了，实在是。对。你在哪个城市生活呀？北京。哦。你俩不会是老乡吧？东北其实都是老乡。对，东三省都是老乡。我小时候在北京长大。那你现在也在北京生活？对，我就一直在北京生活。对。月儿吧？那你也是土生土长的北京人？对呀。我觉得北京给大家一种很有希望的感觉吧，因为很多五湖四海的朋友可能来这边上班也好啊，求职也好，我觉得就是希望是追梦人的天堂。对，就是那种感觉。他俩对上了。那你说话时候可以不要看着他吗？那你说话时候可以不要看着他吗？新闻怎么这么好玩啊？有些人就是在观察。那我猜一下你，你猜猜他什么星座？水象。这么厉害。自信收到了肯定。你是天蝎？你是天蝎？我不是天蝎。你肯定不是天蝎。还可以这样聊哈？我是巨蟹座。我也是巨蟹。对。博涵怎么感觉一直眼神都是直的呢？就感觉他的视线旁边这边是没有人的。对。他眼睛都没有离开过。但看着有点帅是怎么回事呢？ Very good。课文是看够了吗？什么时候到我呀？都在盯着月儿看。那你不应该选红色呀？啥意思啊？为什么？我认为你应该选黄色呀。啊，因为它是黄色。是不是问了半天你没还在纠结？可能是。解围了，我都很纠结。那为什么选红色呢？哎呀妈呀！你刚见面不？这在初期我觉得是比较好的嘛。那你不能一直都是在初期啊。哎呦，苹果肌都反光了都。
其实怎么说呢，他的问题应该是在你读题干的时候，哪一个词是你着重更能接受或者更接受不了的是吧？对对对，应该是这个。咱们可能选的是初七。咱们哎，你看，咱们在意的是初七。是的，一行就是淡淡的。我是，但是他在输出他的内容。水象的默契嘛，那同星座的默契，咱们两个懂。你们两个懂。白羊，巨蟹。然后我们是那个海洋兄弟，对，他是双鱼，我是水瓶，好有缘啊！对，我提一杯，提一杯吧，很开心，遇到各位了，很开心遇到各位了，很开心。不方便就别站啊。哎呦，一行可以。他们可能在附近，应该还有一个吧。你好哥们儿人气最高，早啦！我有点好奇了，说实话，我就发现好奇那个绿房间的男生。那在这个过程里面，我们刚才已经着重的分析了一下啊，博涵现在的眼神啊，他根本就没有看到别人。是的，笑容很灿烂，但他没办法被震撼到了。玉儿肯定是触动他了，他明显比昨天乱了，使劲了，现在使劲了。对。他刚才那个猜星座让我突然有一个想法，他不是说，比方说你是天蝎吗？然后他说我不是天蝎，然后他立马秒回，你肯定不是天蝎，你肯定不是天蝎。然后我突然想到，就是一个人的好感，有的时候内容不是很重要，是你的那个态度。对，对，其实这句话也挺可爱，那个态度加眼神，各种各样，对，你就觉得啊，这句话有趣了。对，博涵确实挺可爱，但就有点看得不太聪明。这孩子直勾勾的，挺好啊。咱们东北就是直接啊，咱是挺好，孩子挺好，挺好呀，喜欢。但是我有个问题，就是当你发现一个人很受所有人欢迎的时候，会影响你对这个人的判断吗？会更多的引起你对这个人的好奇。那接下来就有一个问题要好好问一下杨姐了，毕竟杨姐熟悉这个环境，就是当你面对一群男生的时候，就到底是男生的哪一个特质，你会觉得说我注意到他了。我觉得刚刚等会儿啊，对不起，不是，我没有别的意思，因为我这个正好能看见小猴，就你说完你刚要张嘴的时候，小猴已经准备好了。我也开始这样了，我也起范儿了。这个肩膀啊，就直接就挪开了，请夸我，你别着急，你先让人家自由表达啊。杨姐，你说吧。月儿她说她是 I 人，但是到这个场合，然后她会话比较少。我第一天去晚宴跟男生见面的时候，我话也是偏少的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会去在乎谁注意到我可能少说话，或者去关注我，化解一些尴尬或者什么。就是当所有人都在的时候，反正那个最关注你的人，你会感受到他在关注你的。感受得到。好，我们汇总一下刚才是谁？我猜对啦。我选的。我们几个都选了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往后看吧。以恒，人气最高的男生。在新型透明卡片上写了他的名字，最多可以写3个。哇！思思给了以恒和希伦，但他没见过基伦。萌萌也投给了以恒。哦。所以他是到另外一个地方跟女生们见面是吗？是的。绿色的空间，鞋也是绿色。哦。哇哦！哦，这小设计，嘿。哇，这好看，这好好看。这是梁仁芳
子好漂亮，好像美人鱼啊！这个楼梯太妙了，就是要看它走下来。Hello。哇哦，好美艳啊！ Hello， 你应该是蓝色那间屋子里的。对，蓝色。对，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你是绿色。对，我是绿色，然后我叫曹以恒。我叫梁仁芳。梁仁芳，好，请坐。好。 很帅啊！你也很漂亮。哎呦，谢谢。好像我们今天穿搭都是偏向自己的颜色的。是的，绿色。对。就有点那种波西米亚的风格。是吗？对。但其实一开始我还没戴上去的时候，我以为是个袜子。对。有点圣诞氛围。对。你不觉得很像吗？ 很好看，很青春。对，其实你有点海洋的风格。哦，人鱼公主，有点像冰块，我觉得冰美人。但其实和你本人还是有一些反差在的。哦，因为你本人很热情，我觉得。要的就是这种效果，反差。OK。 哇哦，可爱的裙子，好像贝尔公主。我们来新朋友了。哇，好漂亮！你们好 ，Hello。你们好 ，Hello。我们昨天见过吗？我们在外面见过。 Hello， 你好漂亮！你好，你很漂亮。我是蓝色的哦，我是黄色的。OK， 哦，但是没有问到你的名字。我叫梁仁芳。哦，那叫你芳芳。好，好，我叫吴思颖，然后可以叫我思思。思思。好。对，我们昨天见过。我想看看。哇哦，曹以恒，对他已经感兴趣了，想了解他。 对，以恒。哦，他记得。对。好。坐吧。行，好，谢谢。没事，行。没关系。好漂亮，好像贝尔公主。你很漂亮，谢谢。你也是。所以你们昨天见过？哦，对。对。我们是分组哦。我们结尾的时候聊了20分钟。 哇，我们聊了20分钟。哎呦，聊什么？其实挺恍惚的。我觉得他们应该也挺突然我的到来。其实也不会，大家一直在等你。哎呦！大家是谁呀？好难猜。大家一直在等你。 大家都在等你。我觉得绿色空间的独立自主其实是很多女生现在都期望的，然后她们看到居然有男生选了，可能就会很好奇。其实大家还是喜欢对于一些比较看不透的人产生好奇。这个绿房间没白待，没白待。这是谁来了呀？这是凯怡。谁来了？哇哦，我来啦！好可爱。我来啦。Hello， 好久不见。之前没见过。对，没见过。
崔凯怡，梁仁芳。这个我们都见过的。对对对，我们昨晚见了一下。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坐吧，坐吧，坐吧，我就随意坐了。好的。哇塞，2个贝儿公主夹，现在都好优雅。要喝茶吗？可以帮你开一下。哎呦呵。可以啊。你是什么茶史？对对，你想喝哪个？就这个花茶，可以。谢谢。我是今天的服务员，还是很绅士的。谢谢。茶史，很好。我以为现在是餐桌，没想到就是现在发现帅哥和美女。其实我们一开始都以为是一桌子菜，大家一起坐在那儿。你第一个来的。我是第一个来的。你很擅长等待。哎呀。你知道他一个人在屋里待了2个小时吗？我觉得我如果没有选绿色，可能就没有那个房间了。好幽默啊！我感觉他们其他几个女生都是这样，然后是，他就没有动过，感觉很紧张。萌萌，好漂亮。哎呀，来人了。Hello， 哇哦 ，Hello， 这么美。哇，你们好漂亮。坐，我们挨着。好，坐。如此美丽呀！来，只剩最后2瓶了，你想喝哪瓶？我想喝茉莉龙井。好绅士啊！谢谢。我今天就是专门负责这个的。哦，谢谢。好，真的能来11个人吗？我叫梁仁芳。梁仁芳，人民的人，正方形的方。那我们叫你什么好？芳芳。好，我叫孙启萌，你可以叫我萌萌。都是碟子，我也要起个碟子。你们可以叫我怡，会不会占便宜？开玩笑。哎，你们有期待就是在小屋里面遇到什么样的心动对象吗？我当时说的是，我想遇到一个比较真诚的人。好，如果是长相的话，我没有太多的要求。反而我说的就是我喜欢好看的，而且就是比较喜欢情绪稳定一点。挺稳定的。说我呢？我有感情关键词是看着比较干净的。看着干净的，但是你见到男生应该会比较多了。你给他评估一下，干不干净吗？很干净。你是看着是不是很清爽？对，干净是一种风格。对，清爽。哎，这个眼神，他很害羞啊。清爽比较文艺，这。哦，这种风格哇！说吧，就是说这种风格，对也算。还有其他关键词吗？性格方面你会有向往的吗？或者怎么样的？喜欢的比较倾向的？2个艺人欺负一个 I 人，2个艺人欺负一个 I 人哦，解围了。我们哪有欺负啊？哎呀，比较好奇嘛。
哦，对，聊爱好，你还没说你有什么爱好？唱歌、跳舞。哦，你会跳舞啊？好想看。这个真的，哎，回来一定要给我展示一下，我要好好欣赏。思思多看一眼。对，咱们一起欣赏。看电影、听歌。你待这么久会比较无聊吗？还行，因为毕竟你们都来了嘛。但我觉得2天能等这么久，真的比较有耐心了，算是。对，因为昨天其实已经让我习惯了一下，今天就还可以。他今天又是第一个来的，但是今天和昨天不一样的是，今天我的主场来人了。哦，他的房间绿色，大家都听不懂。不是，你能看出来吗？就是今天的颜色。哎呦，他昨天不是绿色吗？嗯。今天这个沙发是绿的呀。哦，是这样，草是绿的呀。是这样子的。凯怡都能 get 到他的点啊。那你觉得绿色的裙子应该是什么样的？绿色裙子很森系，对吧？肯定很森系。森林公主。对，有没有后悔？哦，后悔了。后悔没有选绿色。后悔了，微微后悔。他有一点小小的小霸道。好幽默啊！他的笑话都需要别人翻译一下。翻译官。对。但是凯怡都能 get 到他的点啊。对呀，他很可爱。凯怡跟他交流就是挺有趣，就是2个人很同频。另外一个思思其实一直跟他有一些私下的交流，你能感觉到思思其实是很在意以恒。对，他跟思思的时候说那个你喜欢什么样的呀？是吧？喜欢干净的啊？你看，那他俩交流的那个状态就是很有他们2个的风格的小轻松在里面。像这边确实你可以看到啊，前1分钟的绿色的小房间还是空无一人，现在满满当当，真是心里也满满当当。好，那让我们就期待一下接下来的他们会全员第1次的会合会发生什么，因为到目前为止他们还是没有所有人一起见过呢，马上他们就要见面喽。叮咚叮咚。哇！晚宴主会场和所有人见面。那晚宴会干些什么呢 ？Let's go， 各位。会有什么才艺展示吗？不一定，但是会暗流涌动。精彩的部分到了。对的。走。Let's go。你有点像5个保镖，你知道吗？没有。是圆桌，万一喜欢那个男生住在那个长桌的那边，他可以换呢。啊，换位置走过去，对啊，就是要这种，不要让你轻易能够到。咱们先来，咱们占据这个社交中心，怎么样？咱们就往这儿坐，坐。哦，随便坐。都是虾是吗？好像是。是的。要有人包虾吗？这边一股海洋的味道。我这边有早餐。我想挨着你坐，方法。你看换位置了吧？长桌的魅力来了。那左边那2个空位就可能坐其他的男生，同时也打开了新的机会。哎，来了。
Hello，你们好。哇 ，Hello， 随便坐。你先选一个。我坐女生旁边，我就坐这边，可以吗？好，随便坐。那就随便坐吧。哎，绕了一个箭步走过去。那我就坐这儿吧。我要坐他对面。随便坐。哟，这2个人，那我这边好了。那我坐了呢。哎，其实他们女生应该隔开坐，看谁主动坐在你周围。哎，你好，好漂亮。谢谢你，也漂亮。所以你们来了多久了？来了蛮久了，都没见到。都没见到，就是隔得这么开，我们。对。要不然别这么拘谨，大家边吃边聊，我觉得可以。贺文是一个控局的场控。这边有想吃的话，就跟我们讲，然后我们可以给你们往那边。那没有见过你，对我们没见过。你好，以恒。哦，以恒。曹以恒，我叫曹以恒，叫我以恒就可以。你好，以恒。Hello， 以恒。Hello。我开始自我介绍了。那我先来。行 ，leader， 你先来 ，leader。博涵真太逗了。心仪。吴思颖。吴思怡。抠儿来了。对不起，我这边实在是。没事，叫我思思就好。好可爱，思思。很高兴见到各位，很高兴见到大家。大家有没有会做饭的呀？我只能煎鸡蛋，我觉得就不太行。然后我们可以把外卖带过来，就自己带外卖过来。对，然后应该它会有加热的，就放锅里热一下。你会做饭吗？会。又能开车，又能做饭。我可以做。靠你了。哦。但是也不一定多好吃啊，不要把期望弄得太高。没关系，我们能活在这儿就靠你了。我会一点点。一点点，都是一点点。那你的一点是限于什么程度？小花跟的可紧了。家常菜。家常菜。什么红烧鱼啦、宫保鸡丁啊。哇，大菜啊！红烧鱼是家常菜。你不会？我也就是简单的，如果跟着教程的话，我也可以能做。应该没有你厨艺好，你毕竟会做红烧鱼。我爱吃红烧鱼。这是什么？《舌尖上的中国》这是？舌尖上的中国。哇，那边好喧嚣啊，感觉。艺人感受到了吗？确实。哎，哦，什么环节啊？
接下来将释放全员身份信息，可以前往一位异性的座椅背后拿取他的资料卡。哦，刺激的短信来了。资料卡是什么？包括职业、爱情态度等个人信息的卡片。介绍他。第一次见就直接抽。我想了解你。哇，前几个人会挺有意思的，其实这就很明确嘛。摊牌了。哇！来吧。哇，第一个起来压力好大。7轮看给谁？要7轮。每次都有那个范儿控场，好了吧？哎，我们这是舌尖上的美食吗？什么的？对，我感觉他可能会是一个，比如说公司的一个管理层类的。哦。怎么没有人选？哎呀呵！等会儿那就去了，快加油！加速啊！别思考了。我来。哎呦，你看，我来。我来。帅 ，leader，给你打个样。哇哦！兄弟，你紧张，那我就先来了。是看谁啊？哦，是谁呢？哎呦！是谁呢？是谁呢？我还说，不要！来了啊！贺文也是厉害的，好坦荡，好直接。哎，有的约，有人帅的。收手！举报有人开小差。沙月儿，职业是能源公司实习期货交易员。期货金融的。我叫沙月儿，今年22岁，超有气场。我是一家能源公司的实习期货交易员。交易让我明白了一个道理：世界上没有绝对完美的入场点，错了就认，对了就拿住。哇哦，很清醒。除工作以外呢，我平时喜欢看书、下棋，还有弹琴。它们是我安顿自己的方式，让我一边沉淀，一边成长，感知生活最本真的样子。我感觉我骨子里还是有点疯。哇塞！强烈火花的爱情还挺重要的，总觉得年轻人总是要体验一次轰轰烈烈的爱情。我就是一个敢爱敢恨的人。哦，敢爱敢恨的北京大妞。哦，可以。那我回去听。哎呦，哥儿几个。感情中我想要你还没念呢。哦，感情中，那我来吧。啊，他说感情中我想要你还没念。他可能留了一手。你说我看了就行了，别人我就不说了。那我来吧，我来念吧。感情中，月儿想要疯狂、浪漫、轰轰烈烈、势均力敌、相互信任，然后他不想要冷暴力。你拿着吧，月儿。哇哦！哎呦，这是声月儿叫的。哦，你是交易员。对。哦。哦。那你交易员，你的交易是做期货之类还是？对，期货的能源方向。哦。那月儿，你的工作时间你是需要也是朝九？哦，对，朝9晚5。我是去年刚毕业，然后现在是在实习。
时间比较固定，工作的时间。哎呦，这是第3个男生。其实，早上9点开盘，下午3点就收盘了。那你就是喜欢朝9晚5的生活吗？太忙了，真的。我其实不是很喜欢。你其实也不喜欢。对。月儿，你哇，能源公司是传统能源是吗？传统能源。回不过来了已经。比如说什么焦煤焦炭有时候还做黄金白银。周1到周5正常上班，周6周日休息。包围了，周6周日停盘。对对对，我想起来了。那盯盘是不是挺累的？我的天哪！累，脑子也不太够用。太好笑了吧？是，就感觉工作强度很大。他就往那边看。对。还有年龄呢？年龄，我是04年的。我的妈呀！04年。哦。但他算是一个非常稳定成熟的一个22岁。对。那要不我先吧，我就先那个介绍博涵吧。哇哦！哇哦！凯怡 real， 太勇敢了，可以可以。博涵那些微表情。失落，因为昨天我们打赌了，说黄色小屋进来几个人，谁输谁就向对方介绍他。没想到今天正好有这个环节，那我就恰好了吧，那我坐着介绍了。孙博涵，专业是土木工程。对，哇哦！我干过2份职业，之前是在北京一家央企，然后是建筑工程师，最近才转到当自由模特。哎，那你为什么转专业啊？工作的节奏我可能不太习惯，生活的属性不是我想要的，然后我可能喜欢不一样的生活啊，很有想法，真的很有勇气，很有勇气。他的恋爱态度是：你会明白前途比爱情重要，你也会明白爱情比前途更难得，但你终究会明白，对的人会站在你的前途里。他说不想要的就是强势的爱情。强势是对方强势。对，就是我可能喜欢2个人互相彼此尊重对方的意见，我不喜欢可能他非常强势，不考虑我的感受。他要去拿他的吗？你拿我的，我就拿你的吧。往后靠了一下。可以啊，随便拿。哟，看看。可以啊。崔凯怡，职业是妇产医院实习助产护士。我叫崔凯怡，今年22岁。我是一个喜欢听相声、喜欢吃煎饼，但是，从来不搞笑的天津人。本科学的是助产学专业，北京妇产医院。哇哦！目前正在医院进行实习。哇哦！好适合他呀。这是一份既辛苦但又有使命感的工作吧。很神圣。当听到宝宝出生的啼哭声，产妇握住你的手，跟他说他相信你的那个瞬间，就是有一种被需要的感觉。这个也是我觉得支持我走下去的责任感和成就感。感觉很有亲和力。对，在感情中，我也想要被需要。兴趣爱好是看相声小品。这太合理，天津的朋友合理的。我的恋爱态度，喜欢就大大方方说出口，爱就坦坦荡荡在一起。感情中我想要信任、稳定、开心。感情中我不想要缺乏解决情感问题的能力。谢谢。不想要就是缺乏解决情感问题的能力，就是会出现矛盾啊，可能沟通方面就会有问题。没有办法达到我想要的那种稳定的、开心的、长期的情感。OK， 来。
该是，哦，嘿嘿，于洋，嘿嘿，嘿，咦，嘿嘿，嘿嘿 ，Hello，他好开心啊！哎呀，于洋，我有点好奇，哎，于洋是不是自由职业者？感觉他有很多时间开车，又是旅游的。有点像。于洋，职业音乐独立唱片公司录音师、音乐制作人。哇塞！我是于洋，我的工作呢，每天和音乐打交道，完全想不到，反差很大。大家可能都是在用眼睛去观察这个世界，而我呢，更多的是用耳朵去听。哦。混音特别像炒菜，买好的食材，然后搁点盐就能做得很好吃。哇哦！其实我们的世界是有个底噪的。哦。城市底噪和每个自然的底噪都是不一样的。声音具象化了。工作原因，我的情绪会非常稳定。我很喜欢那种两个人在家自己干自己的事儿，你跟他说一句话，他还能搭上，就是一个特别理想的状态。所以我不太会轰轰烈烈的爱情，但是我能记得对方随口说出的话。我觉得他说的很简单，但是又很具象的一些东西。帅的，哇哦！我的恋爱态度是，我不太会轰轰烈烈，但我能记得你随口说出的话。哦，确实记住了，重现就记住了。感情中我不想要遥远的距离、冷暴力，很戏剧化。OK， 不要戏剧化的爱情。我可能会看一些夸张的偶像剧，那种很 drama 的爱情，可能现在我们再来看会觉得有点 too much， 就是还是应该，细水长流、安稳的感觉会更好。就每个人肯定想要有稳定的生活，但是随着环境也好呀，天时地利人和，天时地利人和，生活肯定有些时候是不稳定的。但是我有一个伴侣，他可以有理智的情绪共度这个难关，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。年龄，哦，年龄，31。哇，看不出来。哦，完全看不出来。哇塞！我感觉看就像24左右，对，20出头。你知道我猜测你的职业是什么吗？啊，我感觉你就是属于那种高智男，你的工作性质可能是非常严谨。对，但是做音乐嘛，又得可能需要一些感性的东西，互相去控制，然后去权衡，这样可能就是情绪特稳定，可能小优点吧。不错，大优点。这么羞涩吗？想听你为什么选择蓝色？哦，因为同频对我来说特别重要，我可能更需要一些陪伴，然后这些待在一起不用说话就很舒服。对，你跟他说一句话，他能接上，还能说下去。他俩同频了，这就是我觉得同频就很重要。哦，说得很好。还有谁吗？好行。还有谁呀？你拿我的，我就拿你的吧。开心了。哇哦！能感受到他的开心，掩饰不住的。陈赫文，商务贸易公司总经理。哦，总经理啊，厉害。恋爱态度最大的幸福就是眼前的幸福。感情中，我想要一见钟情、真诚、共同陪伴、安全感，不想要不尊重对方、情绪不稳定。
OK， 给你塞回去还是怎么？你给我就好。好的，没事。其实最大的幸福就是眼前的幸福。我觉得在我的理解里面，遇到喜欢的人就最好直接抓住。哦，他也是这么做的。嗯，这就是我的态度。年龄，02年的，今年24岁。哇哦，02年就是总经理了，跟别人合伙的。哦，很优秀。那就又一。这是孤独的哦。那个一航兄，你多大来着？25。哦，一航兄，哦，比我大一点。你叫哥吧，叫哥哥。哥哥。刚想。哥哥真厉害。2天了，就等这个。冷幽默呀，这是哥哥。其实我觉得我对凯怡的印象，我以为她像那个幼师，就是需要安抚人情绪的那种。她是助产护士，她工作的时候应该是超有魅力的一个人。对，每次都可以看到那些刚诞生的新生儿吧，应该。对，有的人怀孕刚生完宝宝肯定会还是有点紧张，你看着她乐呵呵的，你也就没有那么紧张了。我觉得就是那个壁画师以恒，画画这个领域里面，他画壁画，反正我以前没有看过。比如说他这种巨幅型的，他挂在某个那个家里面那样的，应该是用那种什么天然石料做的那种花。所以你就更能理解他为什么选绿色的了，因为他的工作就需要专注、安静、独立的去完成他的工作的内容。我真心觉得这个，宇阳啊，于洋，他蛮有趣的。怎么？因为无论他喜欢谁，他都不被影响，他还是他自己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他是比较不波动的。你会知道他的就是爱情观也好，和他的职业的特性也好，就是可以做一件事情，他可以从头到尾都在他的掌控内，慢慢做他的节奏。我感觉大家的感情观，我发现有一些共同点。第一个是情绪稳定，第二个就是不想要冷暴力。就是说当遇到问题的时候，你一定是不可以冷暴力。我们可以争吵，让我知道你的边界，你到底哪不舒服。我明确了这件事情以后，我们才能更好的之后回避。男生经常提到他们不想要女生情绪不稳定，我在想是不是过去的一个观念就是说女生在恋爱里会作，就男生摸不清楚女生哪里会生气，其实本质是边界感没讲清楚。我觉得女生没有乱作，一定是你踩到了她的雷点，这个雷点你收集齐了，其实是一个探索她的地图。我有的时候我会自己情绪自己消化掉，然后再去跟那个人沟通。但是有一个问题是，很容易会被别人，就是有些人他会觉得没当回事儿，就是根本没有听到心里去。然后每次都是在自己的自我内耗当中，就是我把所有情绪都自己消化了，但从来没有人正视过我的话。因为不带情绪，所以没有人正视这个问题。你可千万不能控制，你就得多生气，告诉他多生气，但有态度是吗？
就是我觉得情绪稳定不是没有情绪，对，情绪稳定是我情绪有正常的起伏，但是我有处理它的办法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如果真的你在感情里受到委屈，你真的非常非常难受，你一定要强烈的表达，因为你必须得通过这种强烈让对方知道，天哪，我这么做他真的不开心。那他们想要情绪稳定，但又不要冷暴力。但我觉得有的时候你背后会有一些缺点，因为我觉得优点和缺点是同时存在的，这个两面性就是怎么样取舍呢？喜恶同音，所以要去找到说你到底能接受你的伴侣是哪一面，哪一面不能，就只能去试。我觉得超越说的那个应该叫冷处理，就是我觉得冷处理和冷暴力是两个事情。冷处理是说，我觉得这样可能并不以伤害对方的意图为前提，可是冷暴力这个东西是不管它是正面还是反面是绝对不能要，是因为它是以惩罚对方为目的。对。我觉得现在他们的一个主体性，他们还是挺强烈的。当你这么直接的去表达自己的需求的时候，你肯定是冒着一个风险，别人会拒绝你，或者是别人对你有看法。所以某个程度上，他自己对自己很坦诚，这个坦诚是被接受和被尊重的。